美好生活插话会，热火朝天。如果这个时候一个电话来了，是周星驰说的，我这边差一个女主角，演海森你愿意吗？我不，我演美人鱼。那如果海森是主角呢？那我演海森。周星驰的电话，边掉边掉，一滴发夹翻脸了。预备 ，Sorry， 那一段你臣妾做不到啊。周五晚10点，我们的美好生活。